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5年3月初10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7篇，历代志上卷21章第1节到17节，约翰一书第2章第1节到第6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撒旦的作为。大知这期的40天是为着要纪念耶稣基督禁食40天，在忍受着挨饿、夭饿了后，40天以后，马上就要面对撒旦的诱惑甲试探。圣经记载讲，耶稣基督用上帝的话语来赢过撒旦试探了后，撒旦就放弃，但是暂时离开耶稣。要等以后有机会再过来。撒旦伫随时拢咧找机会在攻击人，特别是当人拄着困境，甚至人伫追求成功的时阵，拢是撒旦的工作的好时机啦吼。咱知影大笔一生互人真正欣赏的成功。但是，就是因为安尼，所以撒旦的攻击就来啊！伊不但伫这个女色顶悬来失败，伊嘛得罪上帝。历代志上卷21章第1节到17节安尼记载，撒旦起来攻击以色列人，激动大笔调查以色列人的人口。大笔对约押甲军队的领袖讲，恁对别是巴到单点算以色列人的人口，互我知全国人民的笑目。约押讲，愿上主互伊的子民比现在增加100倍。我的主，我的王，因检毋是我的主的人民。我的主是安怎要爱伫这个世代？是安怎要以色列人陷落伫罪内底？王坚持伊的命令，约押就行透以色列全国调查。后来倒来耶路撒冷，约押将点算的人数报告大笔。以色列人亚倒的战士有110万，犹太人有47万。毋过约押无点算利未支族甲便雅悯支族的人数。因为伊厌恶王这个命令，大笔做这项代志，上帝看做歹，就刑罚以色列。大笔对上帝讲：“我做这个代志犯真大的罪啊！求你除去你奴仆的罪，因为我安尼做真戆。”上主吩咐大笔去先见加得，讲：“你去甲大笔讲。”上主安尼讲，我用3项在下，互你拣1项，我就照安尼做。家己来甲大笔讲，上主安尼讲，你家己拣3年的期间，还是太师对得，互对得追入3个月，还是3日久，互上帝用伊的剑，就是瘟疫，降临伫以色列全国，施行毁灭。那你着想，互我通恢复找我来迄位。大笔甲加得讲，我真为难，我宁可互上帝家己甲我刑罚，因为伊有丰盛的怜悯，我毋愿陷落伫人的手。上主就降瘟疫伫以色列死7万人。上帝找一个天使去耶路撒冷，甲伊毁灭。当天使要毁灭的时，上主看见就改变心意，无搁继续讲这个在下，就甲得执行毁灭的天使讲：停手，到业啦！迄时，上帝的使者徛伫亚布斯人阿罗那的五谷场。大笔抬头看见上主的使者伫半空中，手拿飞出的剑，指向耶路撒冷。大笔甲长老拢穿满衫，面趴伫涂骹。大笔对上帝讲：下令调查户口的剑毋是我，
犯罪做即个代志的是我，正会无辜的人民拢无做啥物毋对，求上主我的上帝的手刑罚我甲我的家族，毋通讲瘟疫攻击你的子民。约翰提醒初代教会基督徒，都爱遵守着上帝的诫命，就亲像耶稣基督用上帝的话语来抵挡撒旦的攻击同款。约翰一书第2章第1节到第6节，安尼来提醒少年人，我写正的是要互恁袂去犯罪。若有人犯罪，咱就有义人耶稣基督伫爸的面前做咱的辩护者，因为咱的罪，毋但咱的罪，嘛为着全世界的罪做赎罪祭。咱若有伫遵守上帝的诫命，就知真正捌上帝。若有人讲我捌上帝，毋过无伫遵守伊的诫命，这个人是白贼。伊内面无真实。毋过人若遵守上帝的道，上帝的听就真正伫伊的心上完全实现。人若讲伊伫上帝的内面，就应该照耶稣基督的言行生活，安尼就知咱有伫上帝的内面。基督徒就应该爱按照耶稣基督的言行来过生活，安尼才会当抵挡撒旦的工作，免入伫试探。诗篇17篇，上主啊，你听公道的诉求，留心听我的祈祷。我无用奸诈的嘴唇祈祷，求你按耳孔来听，求你用目睭看出是非，求你判我无罪。你有考验我的心，连眠时嘛监察我。你用火锻炼我，无找到什么歹。我立志无互我的喙有过失。我遵趁你所讲的话，无亲像别人会行做。我谨慎无行强夺的人的路。我的脚一直行伫你的路，毋捌偏离。上帝啊，我求叫你，因为你会应我。求你按耳孔听我的祈求，求你显出你奇妙不变的听，用正手救我靠你的人脱离因的对敌。求你保护我，亲像保护目睭人，遮藏我伫你的膝下。求你互我脱离抢劫我的歹人，脱离围困我要害我性命的对敌。因坦白灵敏的心，因的嘴讲骄傲自大的话，因对入我，现在围困我，因直直想要甲我摔伫涂骹，因亲像狮小想要疼碎我，亲像明狮埋伏伫长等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对付我的对敌，互因屈服。因的刀救我的性命脱离歹人。上主啊，求你用你的手救我脱离世间人，脱离伫现世享乐的世间人。你用你的财物长满因的腹肚，连因的囝嘛长甲巴巴，佮有剩通互留互因的子孙。若是我会看见你的面，因为我的行为正直。我困的时，你临在，互我满足。恳求上帝帮助阮来遵行你的诫命，互阮会通亲像耶稣基督共款，靠着你的话语教导来得胜有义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